你像这个菜虽然是乱炖啊，但是还是很全面的营养。主食就可以用土豆，冬瓜是蔬菜，然后蛋白质有鸡蛋、有虾，还有豆腐。这个完全就可以一个菜既当菜既当主食，所以减脂期是非常适合使用的啊。锅要来一点油，下入几片姜给它炸香，葱花，我们下入处理好的虾，再下入提前切好的冬瓜、土豆，切大块啊。我们给它翻炒一下，来一点这个13香，生抽来一丢丢，把料给炒香啊。下入适量的清水，这种老豆腐切片然后下入啊。来1勺盐，增加这个底味儿。我们盖上锅盖，中火炖就可以啊。开锅煮了10几分钟，我们打入几个荷包蛋。减脂期补充一点这个鸡蛋还是不错的。我们下入一点这个青椒，然后我们盖上锅盖，继续中火去炖煮它。我们撒上这个葱花啊，淋上一点香油。这样我们这个菜就好了哈。